难受吗？进来。娘娘身子真白，比宫女更肤如凝脂。娘娘别想着自尽，也长着呢。江辰，为什么我怀了你的孩子？还记得知云是怎么死的吗？是你欠她的。知云，那个宫女，你不配提她。微臣一定会伺候好娘娘的。孟淑仪，好好享受吧。娘娘的滋味就是不一样。江辰，知音，若有来世，我定要你们血债血偿。这是我与太子的订婚宴，难道我重生了？这是呈给太子殿下的酒，赶紧再倒满。是。知云，江辰的白月光。前世我为了江辰的名誉和前程，调换了酒杯。那杯有问题的酒，却误打误撞被看守宫门的侍卫喝下。后来他和侍卫秽乱宫廷，被皇后发现，皇后震怒，命人将他们活生生杖打而死。知云死的消息传到江辰耳中，殿下，知云姑娘与侍卫秽乱宫台，被皇后娘娘杖毙了。不知廉耻的贱婢，死有余辜。可他却在心中暗暗记了这么多年，认定是我毁了知云清白，害死了他。孟淑仪，这样你尝尝和云儿一样的痛苦。江辰，你会遭报应的。朕乃天子，何来报应？你这毒妇，死不足惜！我死在那个寒夜，衣不蔽体，死状凄惨。宫殿金砖被我小腹流出的血浸透。这一世，我不仅不会阻拦，还会成全你。头有些晕。殿下可是不胜酒力？殿下酒量浅，喝醉了，奴婢扶他出去休息。本殿下需要你管。奴婢只是担心殿下身体。本殿下没醉，你给我滚！这么关心太子，我把太子妃妃的位置让给你坐，下次说话前先掂量自己身份。淑仪，打疼了没有？打他只会脏了你的手。还不快滚，在这丢人现眼！出身没得选择，奴婢虽然低贱，但一心关心殿下，这也有错吗？你我同为女子，难道不该互帮互助？你为将门小姐，为何不懂这个道理？偏要恃强凌弱，欺负我一个奴婢。贱婢，你也不看看自己身份，胆敢顶撞孟小姐，跪在这儿好好反省。我们订婚大喜之日，罚跪就免了，就罚你带殿下出去休息，务必照顾好殿下。奴婢多谢孟小姐开恩，奴婢一定会照顾好太子殿下。这只是我报复的开始，让这对狗男女身败名裂。殿下，再忍忍，奴婢马上就帮你疏解。
大胆贱婢，你敢对我下药？奴婢爱慕殿下多年，终于得偿所愿。殿下身边能不能只有云儿一人？云儿想跟殿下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小小宫女，野心倒是不小。江晨，好好享受吧。我倒要看看，今世没了我，你怎么坐稳这太子之位。淑仪来。是。淑仪，太子去哪儿了？你马上就是太子妃了，也不知看着他一点。太子醉酒，身边奴婢扶着他出去休息了。晨儿酒量浅，你怎么能放纵他饮醉呢？臣女现在就去找太子殿下。你也带人去找，找不到就别回来了。是娘娘。如此声势浩大是怎么了？据说是太子不见了，皇后正着急呢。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来了！娘娘，太子殿下不知所踪，几个大殿都找过了，没有见到太子。什么？那就继续给我找，找到为止。禀告皇后，有人看见一个宫女扶着太子往偏殿去了。那还不快去找！青天白日，宫殿大门怎么会上锁？不会有歹人藏在里面吧？把宫门给我撞开！啊！殿下有人来了，怎么办？先躲柜子里看看情况。娘娘千金之躯，臣女出身将门，先替娘娘进去查看。今日我们刚订婚，太子你怎能背着我宠幸宫婢？叫我和将军府以后如何抬头？大胆贱婢，勾引太子，犯下秽乱宫培的错，来人把他拖出去，打50杖。母后，不是知云的错，是儿臣情难自制。知云只是出身低微，但她陪在儿臣身边这么多年，比任何女子都要温柔善良。儿臣早就想给她位分了。母后，儿臣求你给知云一个侧妃之位。母后不答应，我绝不起身。淑仪，我只想对知云负责。那我呢？我在殿下眼里又算什么？难道我还为进门变现多一个妹妹吗？娘娘，等一下！娘娘，皇后想先请你到皇后宫中坐一坐。淑仪啊，不着急回去，先到我宫中坐一坐。多谢娘娘。淑仪，苦了你了。晨儿一时糊涂，才会做对不起你的事。你们两小无猜，最了解他了，对不对？这一次你原谅他吧。男人总是经不住狐妹子勾引，容易犯错。男儿膝下有黄金，晨儿又是未来的一国之君，不能总让他跪着。淑仪，你是未来母仪天下的太子妃，要顾及皇室的颜面。是晨儿有错在先，我会替你好好惩罚他，你不要往心里去。娘娘，订婚的事日后再说，今天有些乏了，臣女先想回府休息了。好，我先安排马车送你回府。淑仪放心，我定会给你一个交代。淑仪，早些休息，次日我便让晨儿登门谢罪。谢娘娘关心，娘娘也注意身子，臣女就先告辞了。什么母仪天下的太子妃，什么皇家颜面，不过怕事情败露，影响太子即位罢了。等着吧，这一世我定要你血债血偿。欢迎小姐回府。哎呦，我的女儿，你受委屈了。我们已经听说了，太子真不是个好东西。娘，没事的，先进屋说，外面凉。淑仪，太子不是良人，那宫女心机颇深，不如趁早将婚事退掉。娘，
这是陛下赐婚，不容易退掉。那可如何是好？难道要看着我的女儿掉进火坑吗？娘，放心，我已经想好对策了。那就好，女儿尽管放手去做便是。娘和你爹便是你的后盾。谢谢娘，明日我便和爹爹去面见陛下。乖女儿，早些休息。世上又不止太子一个男子，总会遇到合适的。娘也早些休息，注意身子。如此轻易退婚，不是便宜了他们，总要先收点利息。淑仪，来坐娘身边。淑仪，吃完早点，我便带着你进殿面见陛下，切勿言语冲撞陛下。是，爹爹，我不会冲动的。陛下，太子行为失检，德行有亏，望陛下收回成命，解除婚约。爱卿平身。传太子，传太子殿下进殿。儿臣见过父皇。起来吧，说说订婚宴发生了何事，才让孟将军特意前来退婚。父皇教过儿臣，做错事要负责。儿臣想对知云负责有什么错？父皇，母后已经答应儿臣，等孟淑仪进门后，就让知云做我的侧妃。孟淑仪，你连一个侧妃都容不下吗？又是退婚，又是惊动我父皇，非要这么闹吗？容不下又如何？够了！朕是这样教你的。淑仪还未过门，你便想着另寻他欢，你将将军府置于何地？父皇，我和知云是真心相爱，还请父皇成全。成全？我看你是喝昏头了。你乃一国太子，却和一个贱婢不清不楚，简直丢尽了皇家颜面。来人，将太子拖出去，抽20鞭！清醒清醒！父皇，父皇，听我解释。淑仪啊，让你受委屈了，朕会让太子清醒过来的。陛下，没事的，臣女也只是想要一个交代。淑仪，放心，朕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。走，出去亲眼看着。父皇，停手吧，儿臣知错了。皇上，臣妾只有这么一个嫡子，你是想打死他吗？淑仪，太子是你未来夫君，你看他被打成这样，也不为他求情吗？太子还没有娶淑仪，就和东宫的婢女不清不楚，难保以后不会宠妾灭妻，冷落我的女儿。臣特意前来退婚。淑仪和江晨青梅竹马，不嫁江晨又能嫁谁呢？天下哪还有比太子妃更好的位置？母后别求他，孟淑仪，你再摆架子，你一定会后悔。臣女眼里容不下沙子，与太子缘分已尽，自愿撤去婚约，成全太子和宫女之礼。婚姻岂是儿戏？是臣儿有错在先，我马上让他给你磕头认错。淑仪，你原谅我吧，是我行为不端，一时昏了头。你把火撒在我身上就够了，想就说，不许再折腾了。想要我原谅你，除非你把知云带到将军府磕头认错。我已经做到这一步了，你还要怎样？知云虽是宫婢，但她堪比不屈的梅花，坚贞高洁，哪里比不上你们这些世家贵女？既然如此，我便成全你与那宫婢。淑仪啊，晨儿不知被那宫婢下了什么迷魂药，待我与晨儿好好说道说道。明日便让晨儿带着那宫婢到将军府磕头认错。既然娘娘替她求情，臣女便再给殿下一次机会，淑仪等着便是。母后，孟淑仪简直是在胡闹，何必惯着她？将军府有权有势，是你登基称帝的一大助力。明日你必须带着那宫女去将军府认错。孟淑仪，你等着，待我登基称帝，便让你将军府血流成河。云儿，你放心，只是去道个歉，我定不会让他伤害你。是，殿下。光阴如梭，一梭采去，一梭去。淑仪，别生气了，我把知玉带来给你赔罪了。奴婢有错，奴婢碍了小姐的眼，小姐要打要罚，奴婢悉听尊便。云儿，云儿，你怎么样？孟淑仪，你非这么狠毒吗？罚了他这么久还不够，就不怕此事传出去，外面人笑你善妒？不是说好的赔罪吗？
这才哪儿到哪儿。向我赔一句不是，就算赔罪了吗？往后我嫁入东宫，她也只是妾，我一样要立规矩。孟淑仪，简直不可理喻！孟小姐，我来自另一个地方，那里不分高低贵贱，想要什么自己争取。这世上本不该有主子和奴隶之分，大家都一样。我只是心仪殿下，想陪在他身边，这又有什么错？你们世家门阀欺凌弱小，又能高贵到哪里去？够了！我孟家能有今天，是我阿爹用命换来的，轮不到你在这指手画脚。孟小姐，我只是发表自己想法罢了。哦，是吗？按照你的想法，是不是皇帝的江山也得跟你共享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什么你啊我啊的，好没规矩！太子再宠你，你还只是东宫中的奴婢。哼，这里是将军府，不是你的东宫。我的丫鬟轮不到你教训。孟淑仪，你狠毒至极，你不想嫁我，我也不想娶你了。知云的聪慧独特，是你这种庸俗的世家女远远比不上的。我去求父皇，我们的婚事作罢，你别后悔来求我。速回皇宫。云儿，我带你去见我父皇，求父皇让你做太子妃。谢谢殿下，云儿有殿下一人足矣。父皇，我和知云是真心相爱，求您解除婚约，成全我和知云吧。简直胡闹，顽固不灵，区区一个宫婢，何德何能做的太子妃之位？都给我滚出去跪着，碍眼！晨儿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赶紧给你父皇道个歉。母后，知云品性高洁，我和他才是真心相爱，求母后成全。晨儿被贱婢迷了心窍，求陛下饶了他这一次，我带回去定好好教导。陛下，太子与那宫婢在外跪了一天了，皇后也来了，一同跪在门外。他来凑什么热闹？吩咐下去，让他们都滚！太子进足东宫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可离开。微臣领命。陛下有命，尔等速速离去。太子进足东宫，无陛下命令，不可离开。父皇，求您成全我和知莹吧。晨儿，听你父皇的话，先回东宫，等你父皇气消了，我再去替你求情。是，母后。你跟我走。是，皇后娘娘。带出城去，处理干净点。是，娘娘。娘娘饶命啊！娘娘，我和江辰是真心相爱啊！殿下，大事不好了！知云姑娘被皇后带出城，要活埋。什么？给我备马！我要出宫！不可啊，殿下，没有陛下命令，殿下不可走出东宫。管不了那么多了。殿下，无陛下命令，不可离开。给我让开！我不想说第二遍。殿下，不可！有事可以吩咐手下去做。来人！救命啊！闭嘴！再叫，我们就先让你爽了，再把你埋了。我看谁敢动他！别怕，我来了。启禀圣上，太子无视禁足令，连夜快马出了皇宫，还打伤了几名侍卫。孽障！品性顽劣，不配为太子。传我圣旨，明日起废除江辰太子之位，搬出东宫。微臣领命。太子无德，举止放纵，屡次顶撞圣上。从今日起，废除江辰太子之位，即刻搬出东宫。殿下，都是云儿的错。云儿，皇位太孤独了，当个闲散王爷也好，只要能和爱的人在一起，我甘愿如此。殿下，娘娘，太子被那婢女迷了心窍，只想做闲散王爷，相守一生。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！娘娘，娘娘，您怎么了？快传太医，皇后娘娘晕倒了。启禀小姐，
圣上震怒，废掉江辰太子之位。皇后得知后，现在正跪在御书房门前替江辰求情。好，继续盯着，有何消息立马禀告。是。一个草包罢了，还想当皇帝？江辰，废了你的太子之位，还远远不及你施加在我身上的耻辱。陛下，臣儿犯错，是我教子无方，望陛下收回成命啊！望陛下收回成命啊！陛下，皇后已经在外跪了一天，是否要派人将娘娘送回宫去？陛下，娘娘晕死在御书房门前了。爱妃，爱妃，你怎么样了？速传太医到御书房。爱妃啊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陛下，求你再给臣儿一次机会吧。爱妃啊！不孝子，皇后用命替你求情，你还在和她奸婢厮混！父皇，都是孟淑仪的错，她小肚鸡肠，连个侧妃都容不下。孽障，还在狡辩！来人，给我拖下去砍了！陛下，三思啊！皇后娘娘还在看着呢。是啊，父皇，求您看在母后的份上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爱妃啊，我的爱妃啊，快来人，送父皇回宫休养。小姐，大事不好了！皇后为了替江辰求情，在皇上的御书房外跪了3天3夜，最终皇后跪死在了皇上的御书房门外。皇上悲愤交加，差点提剑砍了江辰。哦，然后呢？被老太监拦了下来，又有皇后的求情，最后还恢复了江辰的太子之位。知道了，你先下去休息吧。替江辰这个草包用命求情，真是愚蠢。小姐，奴婢有重要事情汇报。何事？孟小姐取消婚约，没嫁给太子，是走大运，脱离了苦海。太子不堪大用，整日酗酒，还在皇后娘娘的灵柩旁和那个宫女乱来。皇后若是在天有灵，也要被他的混账儿子气活了。知道了，下去领赏钱吧。是，多谢孟小姐赏赐。江辰、之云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还能潇洒到几时。陛下有何吩咐？传太子进殿，朕有要事吩咐。是，陛下，微臣马上就去。儿臣见过父皇，父皇有何吩咐？臣儿，父皇如今身体一日不如一日，恐难理政。明日起，你便代掌国政，务必以江山为重，福恤万民。儿臣遵旨，必不负父皇厚望，守护大周江山。能做到就好，安心踏实做，皇位便是你的。下去吧。多谢父皇，定全力以赴。殿下，大事不好了！边关传来急报，北境敌军突袭，连破3座城池，守城士兵寡不敌众。如今敌军支兵重镇，请求朝廷派兵增援。什么？如此紧急，为何才报？都是些干什么吃的？殿下，事态紧急，这也是才从边关传回的消息呀。下去吧，朕会想办法的。是，殿下。孟淑仪，我马上便要登基称帝，你本是未来皇后，谁让你不识抬举？孟小姐，我说过，做人莫要狂妄。你看你现在还得反过来给我行礼。太子殿下是来耍威风的，我父亲病重，恕不能接待。
来人，送客。孟淑仪，你以为你是谁？敢赶我走？让你父亲出来！边塞大军突袭，需要他领兵过去。这就是太子求人的态度。爹爹就在内屋躺着，太子可以亲自去见他。孟将军，爹爹，好点了吗？如今边关告急，连破3城，朝廷急需你披甲上阵，击退敌军。殿下，微臣重病，恐难完成使命，还请殿下另寻他人吧。身为大周功臣，当以江山社稷为重。殿下，我父亲身患重病，岂能再上战场？孟淑仪，你们孟家是想抗旨吗？殿下若真想退敌，就应另寻良将。国难当头，孟家岂能推诿？父亲重病卧床，太子视而不见，一个病秧子还端架子。要么出兵，要么交兵符。兵符可交，但若败，后果自负。孟小姐，莫要狂妄，不要以为殿下没了你孟家，便打不了胜仗。哦，你一个贱婢，难道还读过兵法，能带兵打仗？我受过高等教育，当然什么都会。孟小姐只读过4书5经，听过什么叫数理化吗？一个炸药，顷刻间便可杀死1000万人，比你们冷兵器有用多了。哦，这么厉害，你会制作？我是文科生，不会制作，但我懂得很多知识，历史兵法我也学过。没有你们孟家，我一样能帮殿下建功立业。好，不愧是朕的爱妃孟淑仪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既然如此，那我便先预祝殿下旗开得胜。算你孟家识相。江辰之云啊，真以为打仗是闹着玩的吗？别说打胜仗了，你们能不能活着回来还两说。朕已拿到兵符，明日便亲率大军驰援边关。殿下三思，边关苦寒可不是儿戏。朕意已决，有云儿的聪明才智，必能扬我大周雄风。去通知你们小姐，让她将边塞地形图交出来。待我去禀告小姐再说。殿下想要边塞地形图，恕难从命。你，孟淑仪，别给脸不要脸，马上交出地形图，助我破敌。待我得胜归来，少不了你们好处。此图乃我孟家祖辈用命换来，恕不奉送。你，哼，没有此图，我一样能大破敌军。殿下有云儿姑娘的聪明才智，何须地形图？孟淑仪，待我得胜归来，再来找你算账。江辰之云，真以为打仗是儿戏吗？我等你们大败而归。出发！此番出征，必破敌军，扬我大周神威。哇！我说吧，不用孟家也能赢，殿下好厉害！今日恭喜殿下旗开得胜，要不了多久便能大败敌军。那是当然，打仗对我而言轻而易举。殿下，我研究过地形，熟悉路线，从此处绕路，便能直捣黄龙，拿下敌军粮草营地。云儿，我相信你。待我们大胜而归，我相信父皇一定会认可你，让你做太子妃。谢谢殿下，云儿一定会尽力帮殿下的。怎么还没到？地图呢？我记得是这个方向啊，可能是风沙改了地貌。水快喝完了。江辰小儿，今日让你有来无回。救命！我不想死！志云，回来！上战场还带女人，害我儿战死！奸夫淫妇，国家都被你们败光了！打了败仗还有脸回来？谁敢无礼？朕乃太子，狗屁太子！陛下，太子大败而归，
现在好多大臣要弹劾太子，说他德不配位。没用的东西，快传孟将军进殿，微臣领命。江臣无能，连累边关百姓，这禀父，还请将军收回，务必保我大周疆土。臣遵旨，定不负陛下所托，不负天下百姓。全军加速，驰援边关，不得有误。遵命。一群趋炎附势的废物，凭什么弹劾朕？太子殿下，知雨姑娘在殿外求见。殿下，不是我的错，是敌军太狡猾，我们才会中埋伏。祸国妖精，都是你害的！若不是你怂恿朕追进大漠，怎会惨败？朕要烧死你！殿下，我也是为了帮你。帮我？你不是熟悉路线吗？怎会迷路？肚子丢下我逃命，也是在帮我。殿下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只是太害怕了。太子无福，娶不到我家淑仪。这些人都是皇城中的青年俊秀，有文有武。淑仪仔细挑挑，可有合适的？娘，我不想嫁人了。前世，我为江辰献上一切，以他为天。我以为他总会记着我的好，从而善待于我。可是我记得，在我死后，他仍旧觉得不解气。他忌惮我父亲在民间的声望，在他登基称帝后，随便找了个莫须有的罪名，出兵屠光孟家所有人。江辰在孟家的尸骸上给芝云修建了一座佛塔，我们孟家人满门忠骨被一个贱婢压着，永世不能轮回，给他赎罪。淑仪，这是何意？这些男子皆是百里挑一，难道没有一个合眼的？娘，天下男子可靠者寥寥无几，与其依附于别人，把自己活成菟丝花，不如依靠自己。我本是磐石凌霄术，何须倚靠别人？掏心掏肺困在内宅，为男人付出，反被他们辜负，当做踏脚石。可是，天下女子本该如此。娘，那就让我做第一个跳出樊笼的女子。我愿为国为民抛头颅洒热血，我愿接替爹爹上战场平四方。可我不会屈居男儿之下，我要他们仰望我。淑仪，你不愧是将门之女，没忘爹娘对你的教诲。去吧，去做你想做的事，哪怕败了，孟家的先祖阴魂也不会怪你，会以你为荣。娘，有心事？怎么这么晚了还不休息？淑仪志向远大，她想走出一条不一样的道路。我这个当母亲的又不知如何帮她。好了，早些休息，我去看看淑仪。淑仪，这是你选的路，爹会尽我所能教导你，但你必须耐得住辛苦。我不怕，再苦再痛也不怕。江辰醉卧温柔相识，我天不亮起来习武，站在雪地里扎马步，一动不动2个时辰。江辰和之遥闹别扭，搜罗珍宝哄他高兴时，我跟着爹爹彻夜学习兵法谋略，挑灯不休的苦读习武。我在等一个机会。江辰不适合做天下之主，便由我重选一个。祝太子殿下生辰快乐，福寿绵长。诸位免礼，今日只管尽兴。殿下，需再添些冰镇荔枝吗？孟淑仪，你屡次三番不帮我，你看，没有你，我还是坐稳了东宫太子的位置。我身边早没了你的位置，你回来求我也晚了。芝云屡闹脾气，不许江辰有其他同房，把他闹烦了。他赌气搜罗芝云替身，逼他服软，爱了一世，却未给他半分位分。孟淑仪，
你后悔吗？无悔。姐姐别吃，我刚才撞见了，菜里面有毒。孟淑仪，你若敢吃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。你是谁？为何帮我？姐姐，我是渔王府的人，你以前帮我拿下树上风筝，所以我不想别人害姐姐。你帮姐姐一回，姐姐也送你一份大礼。姐姐，我想学射箭，孟将军万夫莫敌，是我仰重的对象。我身体突然不适，哪里可以休息片刻？孟小姐往这边走。江晨的手段还是这么下三滥，有前世记忆，我怎会再吃亏？孟小姐，里面请，里面打扫很干净。姐姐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只是随便走走，还没问你叫什么。姐姐，记住我，我叫江望。姐姐，这是什么？里面有人打架，你待在这儿，我去看看，不许跟来。子熙，你带我逃吧，我受够太子了。真有意思，江晨捧在手心的人，却和前世私通的护卫搅在一起，这出好戏可不能错过。这出好戏得让江晨亲眼看看，他捧在手心的宝贝究竟是什么货色。快，随本殿去看看，孟淑仪这下身败名裂，看他还敢跟本殿作对。来了，好戏开场。快走吧，说不定有人来了，快整理衣裳。你敢背叛我？我不过冷落你几天，你居然敢给我戴帽子，你对得起本殿吗？我有什么错？是你背叛我在先，你和那些替身卿卿我我，凭什么不能移情别恋？我又不是你的所有物。回江城我和这个时代的女子不一样，我重生自由。芝云，你还真把自己当个东西，是我以前太把你当回事了。等我继承皇位后，天下何种美人没有，非要你这个水性杨花的宫婢。殿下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你原谅我，我会听话了。只要留在你身边，我什么都不求了。那些替身我也能容下，求殿下不要赶我走。他的傲骨，他的平等自信，才是吸引江晨的根本。没了这些，他和这时代的女子又有什么区别？小姐，太子为杀之源，将其囚于水牢，日日折磨，那侍卫也被捕，二人结局甚是凄惨。早知如此，不过是重蹈覆辙罢了。太子似是真疯了，因知云背叛，竟以折磨女子为乐，日日割知云几刀，却不许她死，还广纳后宫，当街掳良家女子入东宫折磨。区区情爱便失了心智，如此诗人，何能坐拥江山？百姓遭难，皆是因他。姐姐，那日我听话站在外面等你，一步也没动过，你能教我射箭吗？进来吧。射箭不要用眼睛看，而用心去感受。姐姐，江王，你怕死吗？日后上战场，随时会殒命，马革裹尸。我不怕，我会保护这个有姐姐的天下。那好，我扶你上青云，江山为礼，还你救我一次的恩情。江望心思纯真，顾念百姓，学识渊博，比江晨这个暴君更适合执掌天下。参加小姐，持兵符前去调动3万兵马，待太子软禁陛下，即刻拿下。末将遵令。江晨，是时候了结我们的恩怨了。一招不起。太子殿下，皇帝久不放权，恐生变故，不如先下手为强，围攻逼魏。传本殿令，召集东宫所有兵马，围堵皇宫，逼父皇退位。孟淑仪，你一介女流，来此作甚？你能站在这儿，我为何不能？天下本就是群雄共主，端看你有无本事登上皇位。你只是个女子，野心太大会遗臭百年。我再给你次机会，扔掉手中的剑，站到我身边，
成为我的皇后。有我在这儿，谁也不得对姐姐无礼。你流着一样的血，就吃里扒外，帮着这个毒妇！什么毒妇？嘴巴放干净一点，叫他摄政王大人。还在等外面援军救你吗？他们已经死光了。江晨，没有人会来救你。我要你的命，只是一句话而已。树叶，树叶，树叶，我们两小无猜，我瞎了眼辜负你，你留我一命吧，我可以给你暖床，做你的面首。你这么脏，也配伺候我？江晨，你还记得上辈子如何对我的吗？什么？上辈子？把钱太子拖下去，阉了之后赏给奴才们书籍。孟淑仪，你这妇人蛇蝎恶毒！钱太子不想要这条舌头，给他一起割掉吧。为什么最后救我的人会是你？我以前对你态度那么恶劣。你说过，女子之间应该互帮互助。不许再哭了。是。江晨死了吗？没有死，但比死了更痛苦。那就好。孟姐姐，我可以留在你身边吗？好啊。姐姐，你说陛下会同意我的提议吗？放心吧，你的提议利国利民，陛下一定会认同的。谢谢姐姐。臣女奏请陛下开设女子科举，开设福利堂，收养被丢弃女婴，废除女子无才便是德等陋习。准奏。臣女附议。摄政王大人英明，凤女关英明。姐姐，让朕成为你的入幕之品，好不好？乖，换个地方。淑仪，你说。姐姐，我还没有国事重要吗？骄傲你应该明白的，情爱对我而言只是调味品，哪怕他是皇帝，也不能阻碍我心中的大道。若不然，我也不会披荆斩棘，舍弃一切，走上这最高的位置。我就是要证明，女子坚骨一样能匡扶社稷，天下大兴。历代明君能做到的，我孟淑仪一样能做到。化男女之间的小爱，为守护天下黎民的大爱，才是我追求不懈的大道。云儿，你常说你故乡女子皆可上学做官，究竟是何模样？细细讲与我听。在我的家乡，男女皆平等，男子能做的事情，女子皆可做。男女同校读书，女子也可考取功名，行医从军，婚嫁自主，甚至比男子做得更好。在那里，女子不必依附男子，更不会被当作附庸。这般光景，大周也该有。我也要开女学，云儿，你可愿帮我？姐姐，云儿万死不辞，定要竭尽全力帮姐姐。好，万事开头难，我相信我们一定能看见这样的盛世。参见摄政王大人。摄政王大人，女子读书乱礼，败坏纲常。况且自古以来，女子主内，开女学动摇国本啊！还请大人三思。男子能读书治国，女子为何不可？天下女子亦是黎民，大周强盛不能靠压制女子，而是在万民同心。此事我意已决，我就是要创造一个人人平等的天下。姐姐，朝中阻力极大，反对者多如牛毛，您阻力再大，也要迎难而上，总要有人踏出第一步。
云儿，女学的事情交由你来筹备，可有信心？姐姐放心，云儿一定会办好，定不负姐姐期望。好，云儿只管放手去做，其余压力姐姐来扛。姐姐，女子真的能读书吗？读了书就不用随便嫁人了吗？能，读书长本事，嫁不嫁人，嫁何人，全都由你自己说了算。今天只要你走进这扇门，以后便由姐姐教你读书，好不好？好，姐姐一言为定，我一定会好好读书的。孩子们，人生要自己把握。今天只要你们走进大门，我定将你们培养成才。姐姐，我也要读书，我要当官。姐姐，我要读书，我要当将军。好，只要努力，都是好孩子。这个字，不分男女主仆，生而为人便有尊严，不是任何人的附属。老师，可旁人都说女子生来就是伺候男人的，那是歪理。女子的手可执笔，可持家，可做官。我们读书就是要成长，不做别人的附庸，打破这些枷锁。什么是人？男人是人，女子亦是人。败坏风俗，违背纲常，都是一群妖女。就是，女子读书何用？就应该早早嫁人。都给我闭嘴！谁敢再扰女学，杖责20，流放3000里！你们安心读书，有我在，没人敢欺辱你们。姐姐，若不是你，这些女子永远见不到天光。是你敢说，他们敢来，这光才得以亮起。宣旨，摄政王大人有命，开设女子科举，造福天下女子。好一个女子科举！女子入朝，千古未有，一定会被后世唾骂。那又如何？后世骂我也好，辱我也罢，自有大儒为我辩解。你这妖女，误国误民，不配为大周摄政王。是不是妖女，以后才知道。我只知道，能者居之，不分男女。来人，将这块匾额挂到考场入口大门上。是，大人。太好了！考试时间到，众考生入场，注意考场秩序。云儿，好好考，我相信你定能突出重围，成功上榜。知道啦，姐姐，我可是高材生呢，还是老师，要是没上榜，岂不是很丢人？知道就好，我可不会给你走后门，自己努力。时间不早了，快进去吧。是，姐姐，等着我的好消息吧。当年的只会依附太子的小女孩，也长大了。姐姐，我中了，谢姐姐成全。是你自己成全了自己，也成全了万千女子。姐姐，谢谢您为我们天下女子抗下这么大的压力。这点压力算什么？如今这福利堂刚建立，还需云儿你多上心。是，姐姐。姐姐，我是不是没人要？当然不是，你很珍贵，你不是谁的附庸。姐姐，那我能读书吗？当然可以，将来长大了，做自己的主人。好，谢谢姐姐。好啦，这才只是刚刚开始，路还长着呢。我们要废除陋习，禁止买卖女子，严惩家暴男。我们要打破天下对女子的偏见，一点点将女子身上的枷锁打碎。我曾以为平等是遥不可及的梦，没想到真的实现了。这只是开始，我们要让平等之光照遍大周每一寸土地。我陪姐姐一起，我们一起走到最后。那些曾经只存在于支云故土的景象，终究是在大周落地生根。人之
学堂中孩童的朗朗书声，考场学子的奋笔疾书声。女官昂首前行，万千女孩的未来不再被性别定义。这世间的平等从不是等来的，而是靠女子肩并肩，手拉手，一步一步拼出来的。